过压力测试。碰啊，给他绑一台加速度。没有，我想要做直播。这台就是它就有直播软体。FaceTime 直播是什么意思？别人从线上怎么用？它有一个软体 APP， 然后你直播要钱吗？不用钱，网络直播，然后别人再连到那个网站之后，就可以看到。可以同时好几台电脑看吗？那我想学。你要进这么近啊？但是现在可能要有电的地方。先用你的电脑。上次我说是还是你要写在那个录当掉。然后现在要踹啊，现在要出。因为我说它是它只能一个对一个啊。哦，有一个字，同一条线呀。这一个 STICK。所以这个要去下载这个。对。然后它可以线上直播。STICKAN。那我把它接电。它可以几个人观看？很多人看哦。你要 FaceTime 吗？没有，他说用这一个可以好几个人，因为我们对。线上直播。因为其实用那个镜头更好，用那个 IDEVO 的镜头，然后接电脑线上直播更好，效果更好。怎么样线上直播？它会有一个网站。好来，那我就等一下再投影，我就一起介绍。我 iPad 是在8月份买的，那时候其实有一些梦想，就希望说我在平常上课的时候啊，就可以用 iPad 取代我平常在做的事情。因为我平常会用电脑来上课的话，不外乎是播图片跟影片，因为生物课很需要这些东西。那可是我那时候用 iPad 的时候就发现，哇，那个影片要播放，那是一个困难的事，因为我的习惯是我收集好影片之后就分门别类放在这个资料夹，每个资料夹包含分类啊、细胞啊、遗传这些。可是当我要把它放进 iPad 的时候，我找不到一个好的方法。那后来找到一个软体是可以做的哈。所以等一下会介绍那软体。那我先讲一些硬体的部分哈，因为我很喜欢做一些外挂的东西。好，先来介绍一个应用，就是这个应用。像我有个需求是比如说我在用iPad 在上课的时候，我希望把我现在比如说学生的作业，或者是我现在的课本或者是考卷上面都会投影出来。那电脑上当然是可以这样做啦，可是当我没有电脑的时候，我要用 iPad， 那应该怎么做？好酷哦，看到。你要用吗？用了啊，好小。对。为什么是这么小，能那么大？没有吧，一样吧。刚刚有这么小吗？对，差不多。是吗？小，差不多。一样。真的啊。但是我刚说后面我有很大。好。OK， 那这个东西我觉得好用，是因为这个东西是大创买的，是39块就可以买到的。然后就可以上去就好了。对啊，就加在上面啊。比如说我现在，所以食物头已经 out， 对。那就调整一下，虽然它有栏杆，可是刚好有洞，就是很清楚。好赞，位置，就是去移动它，然后再搭配刚刚那个什么 Boardcam 或者是其他的，反正你要拍的东西就可以用，就这个东西。然后我就跟我同事讲，这个还不错他说，好像也不错，他就去买一个他买2个，然后就说，因为我跟他抱怨说这个东西有点矮，你看它的范围就这样小小的而已，而且其实跟你的习惯不太一样，它的镜头在这个位置，所以我们预期说应该是拍这个地方，不是他拍这里，好，所以他去买2个，然后去架高，找人家焊接，那我还没用过，现在进来，这样长高了。我现在第一次使用我不知道它效果怎么样我看看，好像效果真的还不错。因为我本来有想过说，我底下这个我换成那个衣架，反正看起来很像，可是衣架太软，放上去那个衣架会倒。然后后来他是拿2组这个东西去请人家焊接焊在一起，这样子感觉就不错，对不对？那你今天整本课本，然后。电子书，不错。然后像我现在比较常的应用是，我有叫学生写作业之后那我要让学生看到什么叫好的作业，那怎么做呢？学生作业拿过来，
然后就是直接投影在这边。他们讲说这个作业哪里好，它的哪一个描述，它的图哪边做得很棒，所以呢这个作业好，就是用这个方式直接投影给。所以你的教室也装 Apple TV？没有，我是接线。接线哦，接线。好，所以这个是个人觉得还蛮不错的哈，大创39块。那我是希望能够找到一个，因为这个还要去焊接就比较麻烦。可是可以转这个啊。转有什么方法可以转？是啊，它就这样放就好了。还有电子。哦，因为受限这个的关系。主要是标准。它像这，我觉得有个奇妙是它的，如果你们用这个拍照的这个软体的话，它的拍出来的范围是比较大。可是如果我用的是 Ballpen， 可以吗？我有 USB 的延长线。它就会比较小，就是我能够拍到的部分，它其实比刚刚用的直接相机拍会小。这个我不知道为什么呢？那这个用途大概也就是，例如说我们。可是如果要擦掉的话，可以选插或者个别插，所以这个用途大概是这样子。再垫一块那个投影片，加白板笔。传统方法。直接垫在底下。对啊，垫在也不错，真的还不错，很好。所以我就没有那个东西。而且那张照片就可以拍的范围比较大。很方便，对不对？对。然后再来就是我有另外一个应用，就是因为我在上实验课的时候，我需要说，学生在看显微镜，那可是，在看显微镜的时候，沟通是很重要的，就是说他要问我说那个东西是什么，那我必须跟他讲那是什么。可是我们常就透过显微镜，我说，看啊，这个你要看中间的部分，上面那个细胞绿绿的，就是我们要看的东西。可是他不知道我在讲什么，所以我有另外做那个电子目镜去，接我的笔记型电脑，然后可以带着这样去走。可是当我遇到 iPad 的时候，它也不能接外接的那个 webcam， 那怎么做？所以就我没有做过，但是花更多钱去找其他的替代方案。不过这种我很爱，我喜欢。比如说我们知道一个结果是这样，但是我喜欢找不同的路去解决。这个东西是看到小 P 在介绍，它是一个无线的分享器这个分享器可以接 webcam， 所以它的工作原理是，我接 webcam 在上面，然后它连到这台这个无线分享器之后，那 webcam 的画面就可以传到这边，再传给他。对，原理就是这个样子。那时候我就看到小 P 介绍，就赶快去联络做这个的人。一来发现这是我们校友，所以我们学校毕业的。连我在连那还在连的。介绍一下。它可以发讯号。那怎么接 webcam 听不懂。这个东西是自己做的电子目镜。它这电子目镜做法有很多种。比如说，你就把一个 webcam 接一个显微镜的目镜。那小 P 显微镜，地方可以帮我吧？借一个显微镜。你只要目镜吗？整台，小金线。这很像是这种金钟奖，对不对？好。显微镜的目镜其实它都是统一规格的，所以我可以。都是统一规格，除非你用的是其他比较低档的或者高档，它可能目镜会规格有点差别，但都一样。那我先。那像我这个东西，这个电子目镜，我在使用的时候，如果接笔电就很简单嘛，就是 webcam 嘛，接上去我就手那个笔电的荧幕就可以秀出显微镜的画面了。那我如果要用 iPad 来做的话，就麻烦多很多。但是我也是有在用这种方式。这个是行动电源，因为我的目的是要能够带着这些东西到处走，然后我的 iPad 就放在前面。当我去把我的机器插在同学的显微镜上的时候，它的画面就可以投影到前面。所以就是可以让全班看到。但是如果说我只想个别说，让我周围这边的学生看到说，你们现在看的显微镜的画面是什么，那我就会用笔电，因为需求不一样。
因为如果是用笔电要让投影给全班看的话，那就很麻烦。其实也可以啦，笔电也可以接这个东西。可以。我讲一下那个开工作电先接上去让它开通嘛。工作原理。可是我接那个东西就要接线，没关系。对 ，OK， 没关系，我用电脑帮你放。可以好。一个还是要接小 P 的那一台 ，OK。那个，等我一下。你也帮我接一下。它的工作原理有一点点复杂。录影。我会整理整，因为它中间断掉。如果不行，我就拿那个。那个无线分享器 FEBON， 这是做那一个人的名字啊，他的公司啊。这个东西在接微分然后他就可以去拍，比如说显微镜啊，或者去拍实际上做实验的画面啊。不行。啊，你那边你的切掉了，我切掉。你的切掉我就。然后这个他们就用无线传输。现在接的是我这边。好，装置在这里嘛，一样的东西，一样的东西。然后它的那个 server 就是白色的这个，它拿那个 server 可以接到 webcam。然后呢，这边一整个都是可以移动的，对不对？那一颗除了是接收讯号之外，它还可以把讯号用无线的方式传给电脑。那电脑只要用 browser 就可以看。那网址是10.0.1.168，然后浏览器，port 是8196哈。对，你也可以走过去啊，访问一下这个写什么。所以各位想象这个东西换成比较小型的 webcam， 你就是可以走动浏览大家的工作，他写什么作业。好，那电源，电源用行动电源，用行动电源，这一颗行动电源加一个无线分享器。那个15头机不用电源吗？就吃 USB 的。哦，那个那是 webcam， 不是15头机。哦，那就是这不是那个 Lumos 的那个？对，是 Lumos 那一台。反正就是这一台啊，接 webcam 或者是接15投影机。Lumos 那台不用外接电源。这是最阳春的那一台，对，它其实是它的电，就透过它是它的电。所以它的用完蛮多。那像这个东西，它可以分享出来的，你可以让一般的桌机去接它的无线讯号，或者 iPad 接它的无线讯号，或者笔电都可以接它的无线讯号。这个有一个问题，就是阿姐，你现在连到那个 LSJH 那个，你们现在如果有手机啊，有任何可以上网的，就连到网页是 LSJH GIFTED 的那一个无线基地台，然后在你可以用的那个浏览器输入这个网址10.0.1.168，然后8196，理论上你会看到这个东西看到的画面，但是最近有问题，所以你们可以先试试看。那用3G 可以吗？都可以，只要可以上网就可以。用3G 不行吧？你要接不是同一个，要同一个网域。OK。
所以你要先上 LSJH GFTD 那个。我们现在这么多人上去，可以 AP 做嘞。他说可以100人。我说你的 AP 这个，反正就上啊，无所谓啊，他会不会烧掉？上还没到极限哦。所以他10几个人，因为我们现在手上好像可能就10几个人。你说问题是什么？是有网络分享。可以看吗？你们可以看吗？它会动吗？会。会啊，动了有在玩。会哈。好，那你应该还没升级，你升级 iOS 6了吗？还没。对，就是这样。升级就不能动。对。好，还好没有。不要升级 ，OK。我害怕。升级了吗？没有。没有。哇，你看大家没升，我升级了就不行。有点，它顿了吗？它是不是顿顿的？它停了。你的有可以吗？我对这个真的很有兴趣。我的还可以用，我的还是活着。二姐，你要不要用你的试下？你说我的连这个？对啊。168，后面那个8192也要。对，那个报的要。应该。它停了，对不对？又好了。可是这个可能要reload一下。你这边没有拨片吗？有。10点。奇怪哈。对啊。怎么会拨片呢？要不要直接看那个声口？好啊。怎么会有这些东西呢？怎么会有呢3回。好。什么都有。太奇怪。太奇怪。这是理化还是生物实验室？理化。怎么会有？什么都有，这是科学实验室。直接把我把这个关，我先关掉这个。对，我直接进去。结果这，那我要把它换掉吧。对，就是拔掉。对，看不到。你要用那一台 ，OK， 对。手机它要关闭才能重装。可是可以看别的。还很快。可以看那个。我这边要电，直接打在这。看什么？我要看那个网址电源吗？对，这个要插电。对。因为有需求。哦，这个是。不是，这是投影机的。就直接打那个网址上去。对啊，可是。比如说会被烧掉。卡了就停在那边。不要声音。开机了哦，你刚刚重开了。那个机器没有电源有重开。这个我在学校试过就是。对，我已经重开了。我有去买一个。买什么？看一下，就是那个小小的那个白色的。好玩吗？没有用那个当结果。对啊，就。那个我解释一下这颗哦。蛮方便的。它本身是 AP， 所以它做的事情它本身就自己当 AP。啊？AP 当叫做无线基地台。然后它只要开机啊，你就可以抓到一个无线基地台的讯号，但它没有在外联，它就没有办法上网，对不对？所以它是一个单独就是讯号发射器。好，它预设它有个名字的，而且我先帮你接上去好了。你没有改过它名字吧？有1500。有用你这边的。好，算了。1500块。用你这边的。好，那就这样。比较麻烦的事情是，你如果无线基地台收它的讯号，你的电脑是不能上网，对不对？懂意思吗？那它还有，可是它有办法做一些麻烦的设定，让我现在的做法是，这一台去吃我这边的无线讯号，然后再从这里发出去。所以我现在这边等于是现在有2个无线基地台，一个是可以上网，一个是不能上网。可是不能上网那个是从可以上网那边连过来，所以就变成可以上网。OK， 那这个术语叫桥接啦，就是桥一个桥有。可是设定很麻烦，我看了说明书看半天，最后受不了，打电话请人家过来帮我弄。好，可是如果不这么麻烦的话，它的使用是其实很简单，就是直接把它当做是一个无线。下面。只是
是目镜接它，别的东西接它也可以有变成无线讯号吗？可以啊，就是会传到这个网址。所以这台 iPad 应该就是要能够上网，能够连到这边，你才能看到那个画面。哦，它是指定传到那个网站。对啊，只是它的解析度会有限。那我不在现场，我在外地也可以连这个网站，不行吗？可以啊。他刚刚说要从一个网络，要从一个，除非你要连进连进来。你的意思是说从哪里连？外面，国外面，学校里面。台中连到哪？连到你不行。不行，要先连进来。我们要同一个网域才行。我们都是台湾 T 点 TW。同一个网域，网段。你过了吧？好像有方法，那个作者他上次我问他类似，因为他其实可以做成居家监视家里面的情况，就是你在外面看一下家有没有小偷之类的。是有商机耶。它有一个网站，然后就有介绍它怎么接，怎么样设定。好玩。接你的事。所以你们帮那个小朋友上课也可以这样。我刚刚就想那个，可是那个也有限制。我们现在还是1对1同步，只是学校最近收到很多电话进来，是不是也可以提供使用？没办法。他们提供，他们是提供视讯教学，他们需要一个账号进去，这样可以看是一台对一台。为什么他们会知道哪些消息？打电话给学校，是有时报的，所以他们会打来问。他们有时候可能都会有协会知道哦，他有这样的教学资源，有问看同类一起帮忙。对呀，你上次说的那个，我就觉得很好。那个他就可以自己，然后就是网还蛮稳定的。然后需要学校请假。那没感觉。对，要学校，除非我们的校长。但是有没有色域嘛？大家就找到。对，因为我那时候带出去外面玩，看别人在乱连。那你是看你在干什么？我还有知道的。不会啊，他怎么可能知道你的？我可以呛死。看哪？现在那个电脑就在连阿简这台无线 IP。好，那台的名字就是 wireless 什么什么啊？你们现在可以看到，不过阿简设密码，所以你们现在连不上去。连。而且我放弃。先讲别的。先讲别的，对。那这个部分接下来，现在另外一个。谁啊？什么大成本？是不用买，这边有贴。学校财产，看到期了没？5年还没。5年还有3年。我又买的，所以我本来也很想去买一次。没有，直接借来用，直接扛来。贴给我们。可以。我要做 iPad 的显微镜，我很喜欢显微镜，而且我喜欢动手做。那我这边有一颗很小的镜头，把它切过来。好，这个镜头呢是从雷射笔拿开了之后，雷射笔前面的透镜，这个透镜呢它很小，那我要拿它来当显微镜。它拿来当显微镜的方法就是把它放在镜头上就好。就铜镊子因为它比较小，它就放在这上面镜头，放着就放上去而已啊。就放上去，然后。它
它是从上方看，假的。那现在你看到这个就是钞票上面的好酷哦！我把它拿起来一下。钞票，不过因为这上面前面镜头它是会镜像，它会反过来，所以先看到100是反的哈。然后我们看的地方是在这个位置，这其实有一排英文字，就是把它放上去。这大小刚刚好，就是盖住那个前面的镜头。好有趣哦！很好，有。然后可以直接看其他的生物，这边有没有活的？有的话来看是死翘翘。我就是，好有趣。所以在生物教学上，可能有一些比较简单的应用，就是你固定，就是如果不是要看那么精细的东西，你在课堂上随时想要看些什么东西的话，就是可以拿来看。拿来看那个水中微生物的话，如果它的大小大概在100 μm 的话，100 micron 大概都还可以看得到，就是你可以看到它游来游去，可是细节当然没办法。但如果你要看昆虫这种比较大型的，那它的那个毛是看得到的，可以看得到。它手的话，也看得到，手毛。哇，超大。那其实你用前面的，就叫什么前置镜头。前置镜头。前置镜头它的解析度好像比较差一点。对。用后置镜头它就比较好，可是用后置镜头就比较麻烦，你要连在上面，所以我后来就用前置镜头，都可以看。那好好玩。小东西。好，那反正他应该也可以自己做了，我在摸索怎么做，就是拿玻璃自己烧，等我烧完之后再跟你讲怎么做。我是在想，不能这个不能碰潮湿，对不对？我们的前置镜头，哈。可以吗？把那个什么，那个水晶宝宝，给它横切，贴上去。你有没有我们单视显微镜？我们教你读过？没有。好，用单视显微镜的镜头就可以。单视。玻璃珠啦。你教我单视。我没有真的做过。什么叫怎么写？干嘛在现场烧吗？没有带给那个显微镜。我有喷火枪。你也有，你不会有玻璃？对，有玻璃管。玻璃管多是。好，那等一下来烧，等一下试试看。直接烧。好，等一下就烧。烧玻璃珠哦。现在烧好了。烧玻璃珠，烧玻璃管弄成玻璃珠。都好，但是你要能够固定。哦，大只的，我喜欢大只的，因为声音比较重。哇，好酷哦！怎么开呀？上面还是下面？那个不会热。上面。我们在室内那个 OK 的，这都在室内做的。那个没有用过。这么粗的行吗？可以，没问题。我们家买了一些玻璃管。我顺便讲一下，这就是我们在课堂上会发生，随时会岔开一个主题。那我说课堂教室里面准备的东西够多，就可以随时因应这个事情。然后因为学生在哪？有个问题，不用，但是直接可以。直接就有。还可以拿去。朝哪边？好。那边呢？这样子太危险。对啊。这边。怎么用啊？这么高级。直接点火。这个科技。你有没有金属片？怎么样？金属片？多大？就你随便拿到都可以，随便尝试的。那一定有吧？对，都有玻璃工。我现在做的是300多年前人家做的事，还有霍克勒的事。最近读到一篇报告，昨天晚上读到的。其实，单视显微镜对你要会做的东西，都烧好久。
玻璃的。好，就是这个东西放上去，这个就可以做。我要再粗一点，我先用砂纸，拿来做。对，它一定会变质的。做会色掉。会不会甩掉？甩到3次。我现在是要做大颗一点，因为我想说放在那上面，所以我要做大颗。我以前我没有做过大颗的，今天是第一次做大颗。它的倍率会跟它的直径有关系，直径越小倍率越高。虎克写的那一本书《唯物图志》里都画很多很精细的图，其实那不是用他做的那个显微镜去画，它实际它那个显微镜那是装饰品，在那个时代是装饰品。真正它用来看的显微镜是我现在做的这种显微镜，因为后来有科学家去考证，他用的那种显微镜解析度非常的差。就是细节是看不到的。好。好大力。好，我用小的，没关系，用小的。哎，怎么关？上面转对。好，很大往下。好，我们来试试看这个小的。接到，那我关灯了。是在这里。试试看。你有没有 LED 灯？有没有灯？灯哦，对，或者反正有灯。有。下午。对，你拿，对，那就对。随时都可以拿得到。它会有球面相差，因为它是圆的。那如果要没有相差的话，它有一个困难是，它的焦点不在在它的那个半径的0.5倍远的地方，所以我现在是直接放上去，它就有点对不到。但是你大概可以看到边缘是，可以看到比较微细的构造，就是没有刚刚那么清楚。我就再挑战一下。那这就是300多年前的显微镜，但是显微镜的做法。倍率哦，如果有半径，你可以弄到2 mm 的话，倍率是133倍。好，这个是。那这个如果要拍，有另外的做法是比较就是一定可以拍得到，就是我们会把它装在一个卡纸上面，然后卡纸再连在这上面就可以做。好，硬体的部分到这边。接下来我要讲一些软体的部分，就是我刚才有提到说，因为我需要把一些影片能够透过 iPad 去播放。那找很久，后来找到一个那个 Bus Viewer 可以做啊，就是我在电脑上的那些软体，我可以直接连线之后把整个资料夹放进来。可是如果是一般 iPad 的软体，大概我好像没有看到可以，这个要透过那种 iTunes 去做这件事情，我就可以直接把它都丢进来，就是资料夹方式直接丢进来。那
而且好在这里面，因为我很多的影片有各种格式，有 FLV 啊或者 MPEG 各种格式，那这个软体它可以去播放那些各种格式都可以，所以这个软体就解决掉我很多的问题。但是因为我用的电脑系统是用 Linux 的，所以它可以直接抓 iPad 变成这个硬碟，它可以直接看到这个 APP， 我就可以把软体丢进去。可是我不知道 Windows 可不可以这样做。然后再来，因为我也想尝试说，我用 iPad 来取代说我上课的东西，所以用这个刚刚小 P 有介绍过 UPad 哈。那我会做的有2种方式，第一个是，例如我先用 iPad 已经先编辑好，比如说一个PDF 档，那我就是可以用这个 PDF 档去上课。啊，它好处是我可以放大缩小。那书写的部分哈。如果是把它当黑板书写，它有一个像这个背景，它其实就是黑板。可是有一个问题是，学生在看我操作这个东西的时候，我可以这样把它放到很小，然后写出来字都还是清楚的。比如说，都还是可以，就是整个黑板的版面。但是问题是，就变成跟一般黑板不同的是，我一般黑板我字都会留在上面，学生可以随时 review 过去写的东西。可是用这个的话，坏处就是学生没有办法自己去决定他想看什么。那所以我后来其实还是回到黑板哦，因为我尝试说看这个会不会比较好，结果好像也还好。那这个东西好是就是我在标示一些图片的时候，可以跟学生沟通，就像刚刚。这个，有时候我在跟他们讲细胞的时候，那我们就，刚才说这个就是我们细胞的界限，啊，这个就是细胞膜，像这样子去沟通，或者是，我一样是用这个东西对着显微镜去拍照，那拍照之后也可以用这个方式沟通。不过用显微镜拍就是困难是在于我必须要手去压在显微镜上面去对很久，啊，目前好像还没有比较容易的解决方案哦。好，所以这是这个黑板画的部分。那另外再来，细胞的部分哈，像我们过去这个阶段上的是细胞嘛，哈，那细胞里头我找了一些 APP， 但是我真的实际在用的是这个。比如说我在讲到那个细胞的结构之后，那要让学生知道那个细胞的样子，对，就会用这个来讲。因为课本上虽然有那个细胞的立体图，可是它的问题在于学生根本从来没看过细胞，所以他要去一下看那个图就知道说哇，原来细胞长这样，那是不可能的事情。那个是我们学过的，去看才知道说原来他在讲什么东西。那这个 APP 它还有动物的。所以这个是不错，这个是免费的，还是有。然后再来就是像生物的部分，我们生物的课程，国中生物课程就细胞，接下来就动物生理、植物生理，然后接下来就是生殖、生理化、分类、环境生态就这些。那在动物生理的部分，无论它讲消化、循环、呼吸，或者是到神经，这个 APP 不错，它好像有那种。我的同事好像有抓到那个不用钱，但是我这个是要钱的哦。这个东西价格好像1000块左右。那可以拿它来做的事情就是看人体的各种的构造。几乎国中生物课堂里面我们会需要用到的东西，它都会有。好，等一下，刚刚那个。例如说，我们接下来会又讲到呼吸的话，那就找个呼吸的。那他就可以去操作这些东西。其实电脑上也有可以用的东西，可是那电脑那个还不用钱的，还有2个，一个是 Google 曾经出的 Google Body， 后来它变成是好像是卖给另外一个公司。可是那个公司拿回去叫 Zygote Body， ZYGOTE。
那还有另外一个就是 Digital Human，DIGITAL Human Digital Human， 那两个都可以做。那可是电脑的等级要在一定的程度以上，它才有办法让那些比较复杂的那些执行界面啊。那这个东西就直接用 iPad 来做。那目前我还没有这个上过，因为接下来才会上到。那我预期它应该至少可以让学生知道那个整个器官的各种结构啊。那这个是要钱的，但是我觉得买的很值得，就是。然后再来讲到心脏的部分啊，这个心脏的。它是有会动的，像前面刚刚那个东西都是静态的，那这都是动态的。所以光心脏这个 APP 就很多家公司都有出，因为它是一个很重要的器官，那很多医生都会需要用到这样的 APP 去诊断。像刚刚前面讲到的 APP， 很多我知道美国的医生就会装那个东西，然后去跟患者解释说你是身体哪里的问题，因为我们的构造我们自己看不到，所以就需要这些电脑动画的协助。那学生也是一样，学生根本看不到自己身上那些东西，他只能靠课本上平面的那些图，所以我们就用这个立体的东西。那这个是某一个博物馆，芝加哥的博物馆。然后他所做的就是有他的心脏里面的神经传导，然后你可以去调它的跳动，应该还有声音。声音出来没关系，不重要，只要有声音就好。这个有声音就好。那这个看这个的重点是在于它的瓣膜怎么关，怎么开怎么关，因为课本上的图不可能让学生知道说那个瓣膜是怎么运作的，除非我们看影片。那个叫做3D Heart， 刚刚那个是 Virtual Heart， 还有3D Heart， 然后再来还有可以用到的这个东西其实是类似示波器，那可是我这个在用的是我前一阵子有在做一个机器，那个机器是用来测测动作定位，动作定位就是例如说我现在脑要命令我的手在动，我必须脑要发出个讯号命令手，那这个讯号透过神经在传，那我就是有一个机器去测那个神经，那当那个讯号传过去的时候，那个讯号就会被我那个机器放大之后再把它可以用电脑或者是用 iPad 来呈现。所以，我那个实验是用蟑螂的脚蟑螂脚我只要去碰蟑螂的脚，那蟑螂脚受到刺激之后，讯号就会传过来。那我用这个就可以看到那个讯号。那如果说有2台的话，我可以知道那个讯号传递的速度有多快。那个东西，国中阶段用不到，可是就是如果是在讲比较深的东西，或者是我自己在玩的时候就会用到那个东西。那这就是它配的。就是如果要在 iPad 上呈现的话，就用这个软体。那这个软体，当你不是只有用在测神经电位，你看到我讲话就变来变去，所以它其实就是示波器。那跟其他示波器比较不一样，是因为它可以改变它的时间范围，这有时间。喂，就像这样子。我就不知道其他的部分可以怎么应用了。那生活大概就是用这个。那再来就是课堂上我会跟学生讲说，你们再过2分钟就要做什么事情，所以我会准备计时器。那计时器我会准备很多种，那就是有时候喜欢用 A， 有时候用 B， 有时候用 C， 所以他们就会期待老师今天用哪一种。这纯粹只是好玩而已所以让学生也知道，我现在就是剩1分钟，剩2分钟那可以找到很多种计时器。再来授课软体的部分，这个刚才有提过，就不说。要提一下光的部分，在国中有个实验是看那个叶绿素，叶绿素是会吸光的。在大学我们会做一个实验，就是测那叶绿素它到底它的吸光度有多少，就是在几波长多少的时候它的吸光有多少那我们用简单的器材也可以做到这件事情首先第一个我们就要有一个光谱仪，光谱仪只要用 CD 片就可以做得出来，就透过 CD 片，你把它装在一个 PVC 管上面，就水管上面，然后接下来有光照射过来，那我就可以看得到那个光谱。那我在相机去拍那个它产生的光谱，就会看到这个东西。然后
接下来我如果有把一个含有叶绿素的酒精，我就放在那个光谱仪前面，也拍一张，那我说就有2张，这2张我就把它拿来放在一起对比，然后我就可以看到它的吸收光谱，或者是这是前面这个吸收光谱，它这就是没有吸收就那种穿过去那种吸收的相反不是吸收的相反，就是这样子啊。所以不过这个 NTP 它目前它只有你不能把它放你自己拍的东西进去，但是如果是 Android 的系统的话，目前是可以的。那以后这个iPad 的系统它就会开放说可以放自己软体进去啊。再来声音的部分我们也会玩声音，不过我们声音玩的主要是跟神经系统有关系的，就是跟听觉有关，因为理论上人类的听觉应该是20赫兹到2万赫兹，可是实际上根本是，比如说我们越来越老的时候，我们的听的那个高音可能听不到，低音也听不到，所以这会有一些测试的，但是我先把荧幕关掉，然后给大家听。对，因为它现在没办法放声。放一下声音。你这里上面，上来了，对边边的。这个是，声音吗？有声音，我换另外一个问题。我现在不知道为什么它声音非常的小。好，我们就跳过这个部分，就是刚刚那个软体，它就是透过你可以设定说，它就是播放不同的频率的声音那如果说你是你的年纪越老的话，你的那个高频的越听不到。那所以在国外它就有发展这样子的一个设备，就是它这个喇叭，然后那个喇叭专门放17K 的声音，17K 的音频。那个17K 音频，大人通常都听不到所以那个喇叭就专门是用来驱逐青少年。因为青少年听的会觉得很刺耳，可是老人家不会听到，因为那个国外可能会青少年不会在人家那个家门口。你这样会不会对耳朵造成影响？会，我们听不到，但是还是会有影响。对，然后后来那个这个声音后来就有被其他的公司拿来做其他的应用，就是做手机铃声，小朋友才听得到，大人就听不到，所以手機在课堂上响的时候，老师根本不知道。你上次就抓到了。那所以这用刚刚小 P 介绍那个讯号产生器也可以做得到。老师很年轻。然后再来有几个，这也是跟声音没关系，不见了。这也是跟声音有关，可是它做的是即时做频谱分析，所以在这边就可以看到它的频率。那现在因为它都是我在讲话，所以我的频率就会都在这边，红色就代表说我的声音的频率集中在这个地方。那可是换女生讲话的话，可能就不太一样。讲一下，尽量讲。突然不知道要讲什么。大概就是，那 Kitty 讲它就是这个位置，
就是这个地方，那我就在这个地方。那这个是用频谱分析来看，有另外一个，看一下他愿不愿意让我抓，又不让我抓啊。这是另外一个啊，他做的是。它是像这样用曲线去表示的，所以不同的人讲话它是有不同的音。那这个其实在我们用不同用乐器，乐器，没有拉链。啊，来借我一下。哦，你要弹吉他哦？对，没有，不是要弹，是要测那个。当然要去小自然。看它的音。随便弹个音吧。你没有声音，没有秀出来，没办法，没办法。大家我会用刚刚另外一个软体来做。如果是单独一个，我可以选。至少泛音都抓到了吗？纵轴是频率，纵轴，对，横轴是强度，对，横轴是时间，时间就是频率， ，OK，就是这个。酷。好，那软体叫什么？这个软体 frequencies，F R E Q U E N C I E S， 可是它如果要有刚刚那个画面的话，另外加30块。30。对。声音的效果。好，然后再来就是一样是最近在用到的，就是我们讲到虎克哈，那虎克的那一本书在这个软体里面有。就是他去把这个数据扫描，看到它实际的样子。那我刚刚有提到，就是其实虎克他这本书里面所画的图，其实并不是用这一台用这个来做，因为它的解析度不高。那这个软体它常常会当掉，就是要重新再开一次。那怎么知道它解析度不高？其实跟它里面画的图去对就会知道。我要找一张可能大家会比较有印象的，这个是软木的那个图啊。那我要看的是一张跳蚤的，它在比较后面。我要翻的比较晚，他没有把全书都扫，那但是如果要看全书的话，网络上另外有线上买。那这个导出是实际就有一本书在那边。那同样这个因为它有线上买，所以其实用一般笔电也可以连得到。这个是羽毛。像这张图里面呢、虎克他都观察的非常细致细腻，就是那个显微镜看不到这种东西，因为后来他们有拿实际上的那个显微镜去看，就是他可以看到那个外形，可是里面的细节其实是看不到的。那其实虎克早就知道跟我做那个显微镜的做法，可是很多人都忽略掉这件事情，虎克其实知道。那人家怎么知道虎克知道呢？其实虎克在他的序言里面，他就有写到那个是怎么做的。
然后后来这本书到就荷兰的那个雷文霍克看到之后，他就跟着一起仿做，所以后来有人就觉得说那个显微镜就刚我做的那个东西，虽然刚刚看不太清楚，可是我用其他方式可以看得很清楚。那个东西它其实人家后认为说是雷文霍克发明的，但是其实真正发明的是虎克，所以虎克是真的发明很多东西的。应该是这一张，就是这一张，这个跳蚤实际的大小大概只有1 mm 而已，很小，可是虎克可以看到。这个毛都看得到，但实际上用显微镜看，就是我们课本上都认为说它是用拿那个显微镜看所有东西，并不是。这是这个，然后最近还有看到几个 APP 是跟声音有关系的，这个忘记是哪个单广，蜂巢出的，蜂巢音乐出，一个叫做哇哇叫，一个叫做啾啾叫吧，啾啾叫是鸟的，哇哇叫是青蛙的，那一个好像30块吧，那免费的也有，不过免费的天就比较少，对，它不能放声音。你放放看，现在应该可以。就是要这样子。那这个，我在预估啦，我可以在生态或者在分类的时候去玩这样的游戏，比如说让学生去记声音，去考他们。那我们刚才有功能，用咬的，摇青蛙，摇青蛙让它叫。OK， 好，那我大致上介绍就是刚刚这些东西，好，硬体的跟软体的。好，就这样呢。对啊，慧珍老师，慧珍老师，你是不是有准备些什么东西？慧珍老师，慧珍老师，你有准备什么东西可以秀一下？我这边啊，对啊，我比较想要知道。慧珍老师是在新小学，那在新小学有非常多的 iPad 吗？说多嘛，应该也还好，就是学生会比较多。对，现在师生大概是200台左右。哇！那如果说，其实我是觉得说，如果以分享来讲的话，我们介绍一些比较基本的好了，就是说，如果你在使用 iPad 上有一些需要可能，比如说你要去哪边找资源啊，或者是从哪里可以去找到我们在一般在教学上比较常用的东西，我这边可以投影，可以连到你的 FPV。上网吗？没有，我要连到哪一个？就是可以大家哪一个？其实我觉得除了 Apple TV 有一个问题就是那个网页，它会解析会帮你缩小，变成480，所以你看我们在使用都会比较小。那其实还有另外一个软体叫 Air Server，Air Server 其实还蛮便宜的，100多块。你在 PC 你买那个软体我等一下连上去给大家看一下。对。那我先大概连一下它的网站。我现在是，我们现在有线上直播，我用后面的那台 iPad 在录，所以回去的话，其实现在在播，但是会有一点那个啦。那这在 iPad 上的一个蛮不错的软体。那我连一个叫，有一个叫 Air Server。好，那这个软体其实它的那个微软的一个平台，最近大概大概2个月而已。那这软体大概按一下，
一般来讲，我们 Apple TV 一台好像3600多块，对，就是第3代好像3600多块。那其实这个软体很便宜，也是最近才有中文的页面，你可以试用看看，它有7天的免费试用，然后价格你看啊、美金我们假设买标准的14块、15块，那450块，装在你的 PC 上面。啊，你装在 PC 上面的时候，就像现在刚刚这样子在使用一样。而且它的好处是什么？它投影是全版面的，投影是不会像这样子被压缩。然后第二个，你可以把你所有的操作过程录制下来。那如果说各位有在用电子白板，你有用电子白板的话，你是不是在 PC 上投影出来？你的电子白板，然后你还可以跟它搭配一起使用。你直接教学就可以用，透过 Airserver。那它最惊人的地方是什么？它一次可以同步连上16台 iPad、iDevice， 所以说你会看到有16分割，你可以去选择你要哪一个界面显示出来。那我们 Apple TV 一次只有1台，后面的就把前面剔出来。它是用 WiFi 吗？对，只要在同一个网段里面就可以。所以这个软体其实你可以先去下载免费的试用看看，这一个蛮不错的一个软体。那我前一阵子有在中台科大去稍微分享一下，其实这些东西也可以跟各位分享。还有另外一个很好的软体，这一个刚刚才跟那个杨昌群老师在分享。这个软体叫我把它我被提出来了吗？可能又不支援。好，那我不要进去了。我在外面，就太下面。这个 iCAP Mobile MOBILE 这个软体它神奇的地方在哪边？你只要看得到的，它都能够下载下来。好，我试看看能不能拿，不能真的不能。好，我举例来讲。我们一般在下载，其实它有很多功能用我的直接看好了。你看，我们之前在Safari上面，你用Apple Note， 你可能要去截取画面，或者是去做一些记录。那还有很多的应用，像什么 Instapaper 啊这些 Reader 啊，或者是稍微阅读软体，它有很多。原本我们在Safari上可能要去做 JavaScript， 或者是要去做一些设定或者去修改它，可是你用这个，它其实是一个浏览器，可是你用它之后，你这些动作你通通都不用做，因为它全部帮你内建。那其实它这边还有一个，我一直不知道它在干嘛的，叫 AirPlayer。那我去看它这个网站的介绍，它是说它将来可能会有点类似像这样子，就是说会把页面透过 AirPlayer， 你只要有类似 AirPlayer 的软体，比如说像 Apple TV 或刚刚的 Airserver。直接点选就可以把画面直接投射出来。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觉得这个软体是还蛮神奇的。它常常有限免，限免的时候去下载。如果没限免的话，好像3、4块美金左右。其实也不会很贵。那其实它最让我觉得很赞的地方就是说，影片我只要 holding 住它，你看它就会下载档案，直接把这个影片直接抓下来。我们以前是要装什么外挂或浏览器，要去装什么软体去把那个 YouTube 的影片抓下来，这就不用，直接按下去。然后它的分享也很容易，它分享这边各位看一下，对不起，这是它的设定啊，它其实可以汇入你的像比如说你有书签或者是有很多的外挂，像Dropbox、iCloud。你把这些账号全部都弄进来的话，它全部会把资料跟这些去做同步。我觉得这是它比较特别的地方。那分享的部分这边它可以，因为我现在进不去那我就在这边。它分享其实有很多方式。其实它现在可能有点秀的 ，iOS 6。我这一台是 iOS 6，所以在开它的时候会有点秀。它还可以去分享什么？比如说你看到这个页面非常不错，你可以透过 FB Twitter 这些一些社群软体把它分享出去 ，email 把它分享出去，
所以这一个软体的使用哦，我觉得各位可以尝试看看。那还有另外一个软体哦，我一边介绍就一边会带入我去分享的内容。接下来这个应该是可以会出来。你要那么细。这个 Slide Shock 就是一个那个投影鲨鱼。这个 Slide Shock 这个软体哦，只要你在 Microsoft 的 Office 做的简报，我们一般在简报在 iPad 上去投影的时候，那些动作是不是都会不见？如果你通过这个软体，它的简报是可以直接进行的。那它的开启其实也很简单，叫 Open In。我现在用 Air Server 去接，有接上去的吗？我现在把它拔掉，换成 Air Server。OK， 好，试看看。好。对，每一台电脑都要换。接了吗？不知道要几个单词啊？如果要的话，要3个。那个比较一般，就是3个比例。啊？对，没有。是跟 iPad 后面是什么 Mobile。这其实是下面是我的 Mac， 好，那其实我是用 Mac 啦 ，Mac 跟 Office 来讲，我是觉得 Mac 还是比较稳定一点。好，那给各位看一下刚刚的那个 Slide Shock， 好，这个软体其实我觉得它蛮不错的地方就是说，你跳过去。跳出来。可以，还是不行？我看先接。